厨电可以，是，然后可是太阳能可以吗？太阳能的话，因为台湾的市场虽然将来要部件蛮大的，但是主要还是国外的市场。那过去来讲是大陆的竞争力比较强，那现在因为中美贸易战之后，那可能也给台湾一些机会了。但是我看啊，就是说我们还要注意到，事实上是不是受惠，而不是说一个概念啊，可能很重要。所以太阳能可能要观察一下，小心小心挑一下绿色电力的部分，就是部件的啊，像是做一些太阳光电厂啊，做一些部件的，那照说是有利可图的。假定台湾风电的政策啊，是一个很大的问题。我们基本上是需要很快速的去铺设这个离岸风机的哈，但是我们又要求带动国内的产业，那当然很好，两个都兼顾。但是我们的产业还刚刚起步啊，所以就产生一个大问题啊，就是它刚刚起步，但是我要快速的部件这个离岸风机，这两个会有冲突，因为我要带动它，那我就会这个要求这些 developer， 就是说那开发商，你必须要照顾到国内的产业，除了部件以外，还要准时的完工以外，还要考虑到这个，它就有风险，还有它的困难度。离岸风机相关的公司呢，股价曾经高到某一家到130吧，那现在跌到80块，那为什么呢？因为它交不出货来啊，时间到的时候，它答应有16座，它现在完成几座而已啊，它未来根本做不到嘛，甚至还要从国外帮忙，不是国内的。那为什么呢？因为他能力还不到，但是包了这个工程，他时间到了，他做不出来。最近油价的下来，应该是跟主要是期货市场有关系，当然还有一个呢是，跟美金有关系，美金比较强，那油价是以美金计价，所以美金强也会造成油价往下跌啊，这个也是重要因素。但是过去我的观察呢，期货市场是扮演很重要的角色，那不同的时间，这两个因素扮演的它的重要性不一样。2004到2008，存货存量是在增加，但是油价一直在飙涨，主要是这个期货市场。那但是就这一段期间来看的话，我说在2016年之后，那油价呢曾经这个崩跌啊，那一段期间呢，基本上呢，反映的就是这个。但天然气的部分的话，大家基本上还是看多，因为欧洲那边的话，它这个俄国减少对它的供给，它到外头去抢 LNG 啊，或抢其他的气，那俄国的部分它出不去，没有管线，它出不去，所以必然的供需呢就不一样，所以天然气的价格，看起来会比起油价会更有支撑了，还往上的空间还有。所以那在油价的部分的话，老师认为今年的话大概会维持在什么样的价位吗？目前大概87块左右 WTI 呢，布伦特大概92、93块嘛，那这种情况的话，我想near-term energy security and affordability, supply diversification, energy efficiency and demand-side measures are urgent priorities in the short term, which should be accompanied by stronger policy measures to enhance investment in clean technologies. Investments in clean energy are particularly needed to improve energy security, affordability, and to help achieve energy transition goals and to ease pressure on the availability of gas used as a transition fuel. 如果要投资的话，从这个因应这个气候暖化、气候变迁的问题来看这个投资的标的的话，应该是不错的标的了。因为我在想说，核能都能够有更进一步新的技术，而且很安全了，更何况只是一个电力的储存，应该没有这么困难。对，但是也有人在讲说，当然了，很多再生能源
啊的投资好像也不错啊。再生能源将来要用很多的再生能源，那包括台湾啊，包括世界啊，所以再生能源相关的公司，太阳光电，包括它的材料或者包括它的开发商啊，好像不错，风电好像也不错，但是我特别要提一下风电啊。台湾风电的政策啊是一个很大的问题，我们基本上是需要很快速的去铺设这个离岸风机的，但是我们又要求带动国内的产业，那当然很好，两个都兼顾，但是我们的产业还刚刚起步啊，所以就产生一个大问题啊。比较关心的，你跟地方的渔民的沟通的情况是怎么样？那有些是说你跟国外的开发商的合作经验如何？就是它刚刚起步，但是我要快速的部件这个离岸风机，这两个会有冲突，因为我要带动它，那我就会这个要求这些 developer， 就是说那开发商，你必须要照顾到国内的产业，除了部件以外，还要准时的完工以外，还要考虑到这个，它就有风险，还有它的困难度，所以基本上你因为要求它。给它有风险，所以你要给比较高的价格。那这价格呢？一度电呢是5.8啊，在这个2017年的那时候的价格，给的价格，那离险的，然后给的价格，那两个月之后的竞标呢只有2.5，是半价不到。那它是不需要有什么带动国内产业的这样的一个需求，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这种做法当然对于消费者不利啊，因为电价一年大概要。补贴啊，消费者要补贴500多亿，做那个量来讲的话，一年电价反应这个就要涨10%、哦。这个是第一个输，第二个输呢，就是 developer 照说是这些开发商当然有好处啊，但是它有风险啊，因为这国内的产业啊，你要配合国内要带动它起来，但是国内产业呢，它有它的困难，或者它的 quality 不够，或它的能力呢有所不足，因为。它刚刚起步嘛，所以它就有风险，它就会拖延。我要建厂完工的时间就会拖延啊，拖延的话，我的价格就不是原来的价格啊，还会被处罚，还要降价，对不对？所以呢，它有它的风险。二输，三输呢是这个政府要快速的部件，但是你因为有这样的一个政策，结果呢，它的执行力就不高，哎。去前年呢、啊，执行率是零，离岸风机执行率，去年有22%，今年到目前是零。那你所以呢，你再生能源的比重没有办法大快速的提高，我们现在才6%，4年前增加1.2%，离岸风机是一个可以解决的办法，太阳光电有空间的限制，土地有限，但是离岸风机照说比较有空间，但离岸风机又政策有问题，所以造成呢，它的这个快速的部件就有困难，你就造成你有缺电的问题啊，你能源计划不能完成，不是吗？那接着呢，很多的厂商需要绿电，不是吗？现在的绿电不够买嘛，供给有限嘛，那为什么离岸风机我们那个第二波的那个竞标的部分2.5的，现在台积电跟他们全买，然后价格当然他给的价格不是2.5，一定更高嘛，但是没有量啊。那为什么没有量？因为你的政策有这个，有这样的两个要兼顾的问题，国内的厂商又有困难，带不上来，有这个问题，就三输啊。第四输是什么？照说有利的是刚刚讲的离岸风机的这些公司啊，但是离岸风机相关的公司呢，股价曾经高到某一家到130吧，那现在跌到80块，那为什么呢？因为他交不出货来啊，时间到的时候，他答应有16座，他现在完成几座而已啊，他未来根本做不到嘛，甚至还要从国外帮忙，不是国内的。那为什么呢？因为他能力还不到，但是包了这个工程，他时间到了，他做不出来，有这样的一个风险，这政策上的错误，这个四输啊。第五输呢，贷款的银行就有很大的风险，但是我们现在的政策呢，还打算。马上的9月底第三波要开放，2倍啊，2000万千瓦的开放，这样的一个开放还是要考虑到要带动国内的产业，那应该开放啊，就不要这个要求啊，你有这个要求，原来的部分就可以啦，你不要再增加你那些
困难的量出来嘛。所以老师说的第二波的开放是离岸风机，对、啊，离岸风机我们现在已经开放两有第二波的开放，2017年开始吧，第一波，然后两个月之后那个有第二波。那最近要开、哦、所以九月是第三波，第三波要开放 ，double 那个量啊，所以也是要开放竞标这样子吗？它是现在是资格标跟这个价格标，但是还是要求，哎，资格标里头就要求说你必须要带动国内产业，那这价格一定很贵啊，然后呢，将来有很大的纠纷啊，这个开发商会认为你这个是你那些额外的这个要求啊，可能是。我可以不理你，你最重要的是交货的时间，啊，那所以这个是有法律上纠纷的，会造成法律上的纠纷。那所以整个来讲，政策上是有问题的，但是我们现在的情况就是还要继续做下去。那我刚刚就是提到的这个啊，这些公司的话看起来好像蛮有前途，但是你就注意到，哎，他可能。到期呢，交不出来，这个不能完工，那可能会被罚款，罚的呢就是不得了，也盈余变成亏损，本来本业还有盈余，真的变亏损了，有这个问题啊，所以这个呢，就是我趁这个机会就提一下。因为现在大家觉得我通膨这么高，然后呢，股市一直跌，然后不知道该怎么办，然后想说有什么抗通膨又可以买的标的，因为大家很热门，就是在讨论什么太阳能啦、绿电啦、离岸风机。所以赵老师刚刚讲的话，除电可以，是，然后可是太阳能可以吗？太阳能的话，因为台湾的市场虽然将来要部件蛮大的，但是主要还是国外的市场。那过去来讲是大陆的竞争力比较强，那现在因为中美贸易战之后，那可能也给台湾一些机会了，但是我看啊，就是说我们还要注意到，哎，事实上是不是受惠，而不是说哎一个概念啊，可能很重要。所以太阳能可能要观察一下，小心小心挑一下绿色电力的部分，就是部件的啊，像是做一些太阳光电厂。做一些部件的，那照说是有利可图的。假定能够解决那些土地的取得，还有这些问题的话，照说还是有利可图啦。所以可能要去这个部分，就要去找真的有找到土地，然后再部件的。对对，而且是真正的是做得起来的。做得起来，这个有点难看，那个公司它到底有没有做起来？看你有没有利润啊？啊，从那边有没有盈余啊？那离岸风机的相关可能就没有那么好。离岸风机的话也是有风险，你看它执行力如何，就是说它到时有没有办法完工，有没有办法完工。我们是寄予厚望，但是看起来有这很大的风险在那里。因为我目前我们看到的公司大概是这样，一开始呢有一些可能，大家看好嘛，所以价格会飙涨，但是，很多呢，为了降低风险，很多的卖到一半以上都转手了，所以这个也是将来的大问题啊。你有承诺，是先手有承诺，但是我现在去接手的人啊，后接的人，他是不是要能够 keep 这个他的承诺，也是个问题。反正啊，这个政策呢，我是觉得呢，将来的法律纠纷很多，要执行有困难，而且。绝对是弊大于利，所以我建议就是说，哎，你要去观察，哎，这些他有没有赚钱，哎，然后他完工的情况怎么样，这个很重要。那节电的部分，节电的话，有一些这个电子业啊，做的蛮好的，大概都是谈到节电了，大概都会提到这个公司，我不要讲这个名字了啊，那社会的形象也蛮好的。主持人也蛮让人信的，这种公司我记得还不错。相对来讲，你看最近像半导体股大跌，这些公司啊，这家公司或这些公司股价还蛮稳的。那我是觉得，可能这个是一个可以考虑的。那我们最先讲到那个厨电的话，厨电比较具体的项目是什么？大概电池吧。哦，电池类的。
所以然后而且是不是电动车的电池啊？也可以啊，电动车也是相关的，电动车也是一种储电嘛，对 对，就是相关的电力储备的部分，其实都也是可以蛮可以考量的。是是，对，因为大家现在想说完蛋了，这个买什么跌什么，最近跌好惨，台币跌很多，所以相对的股市也跌很多。因为跟美国有关嘛，哈。My colleagues and I are strongly committed to bringing inflation back down to our 2% goal.We have both the tools we need and the resolve that it will take to restore price stability on behalf of American families and businesses. Today, the FOMC raised its policy interest rate by 0.75%, and we anticipate that ongoing increases will be appropriate. 美国利率的调整啊，目前 Federal Funds Rate 联准会它的 overnight 的这个利率已经提高了，过去在接近零。今年大概已经提高了2.5加上0.75就3.25了，但是我看这个十年期啊二年期的这个公债的殖利率来看的话，可能会到5.7啊。5.7哦。其实最近的这个股市的波动啊，因为跟这个消费者美国消费者物价的公布有关，这差距呢，其实本来预测这个 CPI 的这个月增率呢。会是 -0.1 但是实际上是 0.1 差了 0.2%。那年增的部分呢、啊、也大概有差距了，8.3 8.1。原本预测 8.1 结果我没想到更高，是 8.3。 对对对，那事实上是比上个月有的这个年增率啊企业有降低了，但是、基本上就是差这个0.2负的0.2就是0.2%、啊、那当然就造成这个十年期公债殖利率的还有二年期公债殖利率、大概变动0.17%吧、不到0.2%、但是你看啊这个对于这个股市的影响既然那么大、当然啊主要的原因呢、是一起下来主要是因为油价跌的、油价大概汽油跌了10%吧，但是这个其他的物价是涨了啊，包括一些这个食品的价格啦，还包括这个粮价的推升嘛，就是食品价格的推升，然后还有医疗服务价格的推升。对对对，医疗服务，所以就变成让医疗服务啦，食品的价格哦，对啊，居住啦，租金啊那些费用的提高啦，是。所以就造成了原油价下跌的这个，对对对，把它抵消掉了。而且担心的就是这个核心物价还是相对来讲还蛮高的。You know, it's clear from kind of core inflation readings and some internals that we look at that we still have a broadening inflation problem that's seeping into more parts of the economy. 台湾的情况也是，最近的 CPI 的情况。大概2.6几，2.66，其实跌蛮多的，上一次才3.36，我们这次能够跌到2.66，但是那个核心物价稍微高，还比它高一点，比这个 CPI 还来得高。哦，对比 CPI， 对比 CPI 还要来得高，是2.73这样子。对，对比2.66都还要高。是，所以老师，这代表什么样的现象？为什么连核心物价都会比 CPI 就是？因为核心物价指的是台湾来讲是新鲜的蔬菜水果跟能源，扣除掉，扣掉以后呢是核心物价。那结果这个核心物价呢，通常因为像风灾啊那些啊都会影响蔬菜新鲜的蔬菜水果的价格，但是基本上水果的价格还是高的。我们今年呢比较早期的，早期的价格，你看啊油料影响啊。它月增啊，三月比它增加0.31，它这个油料费呢的影响占到0.16%，因为它涨了5%啊，那但是它的占比是占2.4%，所以它呢总指数的影响0.16，对0.31啊，大概接近50%是油料费。最近的一个月 CPI 的话，我们八月比上月是跌0.09嘛，对啊，那主要的原因呢是因为。水果成衣价格下跌嘛哈，还有国旅的补助啊，那但是交通油料费呢，下跌是0.15啊，
也有影响，它的下跌把它拉低也有影响，但是它的贡献呢大概只有 5%， 针对的 0.09 它的贡献呢只有 5%， 我们刚刚讲的是50%啊，对，啊这个对于业的影响只有 5%， 所以主要的下跌的原因是因为这些水果啦、成衣价格啊这些国力补助的啊这个影响，然后通信的设备价格也下跌啊，运输价格也下跌，所以非油品以外的那些东西呢，油品也价格也下跌，而其他还有这些东西下跌的影响，但是油料费的影响就相对没有像我们三月的时候，那对于那月增啊，都是三月对二月的，这个通膨率的变动的影响就没那么大。所以变成是我们上涨的是这几项，然后它上涨的幅度可能是真的还蛮大的，所以我们变成是八月 CPI 跌到只有 2.66， 是因为油价真的跌很多，蔬菜水果也真的可能有下跌蛮多的，所以变成是扣掉他们之后反而是核心的 CPI， 因为这些涨很多，然后扣掉跌比较多之后变反而超过了 CPI 它的指数这样子。这个是这叫这个上个月 的情况了，对，因为我看核心 CPI 2.73 比那个我们的 CPI 都还要高，衣着也跌了很多。对，2021年2月播出的全球震惊周报是中天财经频道制作的节目，每周六日晚上6点呢，除了在中天电视之外，也会在这个中天财经频道是同步播出的。那我们从11月开始有个马凯小教室的单元，都是把观众想要知道的答案特地制作出来放在中天财经频道里头播出，只有在这里才看得到哦。而如果大家想要掌握这个最新的讯息的话，可以到中天财经频道里头订阅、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就能够收到最新最完整的资讯。年增的话大概八月是这个年增 2.66 嘛，对，但是这个核心物价是 2.73 啊，比较高，还比这个 CPI 还更高。对对对，那通常就比较少。对，通常核心物价是低于 CPI 对的情况比较多，但是最近的情况，因为油价大概也已经跌幅比较深，这样。对对对，水果也跌嘛，对，所以扣掉跌幅深了之后，变成是核心 CPI 它就变得没有跌，反而是比较高。不过还好，我们国际比较来讲，那我们目标是2%。那你像美国现在还有，8.3%，对呀、啊、对、啊，年增的部分。英国还有接近10%，9.9%是吧？对。那英国本来预测更高，那现在实际的涨幅没那么大，主要是油料。就是油价的下跌，跌破大家眼睛。对对对，大家想说怎么可能？明明说预估可能会更高。对对对对，交通交通这个交通就是涨最多的部分吗？也没有，就是涨最多是食物嘛，衣着、通讯。第二类的衣着类上涨3.11%，主要是因为部分服饰优惠较上年减少，使得成衣价格上涨2.9%。第四类的交通及通讯类上涨2.9%。主要是因为国际油价居高，油料费上涨5.59%。这是跟去年比较了，去年同期比较了，不是月的月的比较了。油料还是涨了，涨5.59%。油料比去年同期了。去年同期。而且我刚刚讲了，油料费事实上是中油在补贴啊，气价补贴，油也在补贴。不过这油料如果跟上月来比的话是下降的，下来 对, 对，没错，但是跟去年还是高了，那提到这个目前的这个能源价格的变动，我记得有一张表让提这个东西，这个吗？这个是我们台湾油料费的比较，你可以看现在2013年跟这个2023去年同期比较有稍微高一点，5%多的高。这个是去年前年，对，然后这是去年，这是今年，你看这个，但是像这边的话就差异就蛮大的，对，所以四五月的时候是差异很高，对对，然后这边其实跟前年都差很多，对，前年因为 COVID-19 的影响还是最主要的因素，
所以可能就是看去年的话，如果我们是年以 CPI 的年增率来讲的话，我们可能到十一月的时候会降更多了，因为去年这个时候它的基期比较高一点。没错，哎，没错，哎，很好，哎，李小姐这个，这是从老师这边学到很多。啊，你看这个油价未来的预测哈，这个是美国 EIA 的预测值了。对，2022年今年的情况呢，可能会过剩55万桶。比他过去的预测呢，就是供过于求的情况呢，比较扩大，所以他是认为说，可能油价在上涨的空间有限，因为供过于求，除非 OPEC 减产，不然的话供过于求，有这种情况。但明年呢，可能会供不应求，23万桶，明年的情况。然后你来看一下。最近这个油价的走势是这个吗？油价，对 对, 對、嗯、有这个是油价的走势，这个高点然后往下走。那但是你可以看到啊，影响油价有两个重要的因素，当然也还有其他的，但是这里头是我观察最重要的，一个是基本面的供需因素。那供需因素的话就是看存货，存货如果多的话，存货增加，这表示供过于求才存货增加；存货减少的话，就表示供不应求啊。所以要去库存去拿出来嘛。那你可以看到这个库存呢，其实是一直在往下走的。我这个库存呢，包括的是原油商业的原油的存货，还包括政府储油的存货，政府的油都算在里头，还包括成品油，因为到后来你还是。成品油还是你的库存的影响这个油价一个重要因素嘛？那所以整个都考虑，你看一直线往下走，所以照说最近的这个油价高点的时候，库存在降是可以解释，但是下跌呢它就不能解释，因为库存还在减呢，大概是这种情况。而且这种跟过去的平均来指来看的话，这个是蛮低的一个水准，所以照说油价呢不应该跌了，但是你再看下一张，那主要的影响因素呢其实是净多头，因为我们知道油价是跟这个期货市场密切相关，那期货市场的净多头啊是主导期货市场的价格，啊期货的价格是决定现货价格，那这个期货价格净多头就是看多的减掉看空的，那你那个口数啊，它的量啊，你可以看到啊，这个红的部分是一直在往下走呢，特别是从这里，你会说，这边要往下走，为什么它还在往上走？这个是油价哈，那主要的原因是可能有这个lag 的关系的，就是它是变动在前啊，价格变动在后，它可能有这样的一个情况。我们过去2004到2008，我们也看到同样的现象。有时候会有它提前反应的，就当它在走低的时候，价格还在走高，有这种情况。但是这边开始往下走，你就看这边大幅下跌，单位是千口嘛，214千口，千万十万，21万口，那么你跟这一个比的话，它大概30几万口，就是单位是300以上的。大概300以上，就减到这边了，这个是蛮大的一个减幅。所以最近油价的下来，应该是跟主要是期货市场有关系。当然还有一个呢是，跟美金有关系，美金比较强，那油价是以美金计价的，所以美金强也会造成油价往下跌，这个也是重要因素。但是过去我的观察呢，期货市场是扮演很重要的角色。那不同的时间，这两个因素扮演的它的重要性不一样。2004到2008，存货存量是在增加，但是油价一直在飙涨，主要是这个期货市场。那但是就这一段期间来看的话，我说在2016年之后，那油价呢曾经这个崩跌，那一段期间呢，基本上呢反映的就是这个，存货存量一直在增加，是造成的，就是供过于求的情况造成。
但是在这一段期间呢，我们可以看出来，期货市场进多头是扮演比较重要的角色。所以老师说，美金、然后存货跟所谓的期货市场，对对对，这三个是最主要的变相。然后美金的影响比较小一点，然后是进多头，就是这个期货跟存量。我觉得这两个，美金的话，像2004到2008，它对欧元的这个升值啊，就算它对欧元贬值了啊，所以油价升嘛，哈，对欧元贬值的幅度也不是那么大，大概不到10%吧。但是这个油价是上涨，这个从30块变成这个147块嘛，啊，接近5倍啊，就是2016年吗？我这个资料没有那么前啊。2016在这边。2016是跌吧？2016从这边跌，2月这边是跌，然后后来其实涨的幅度都不是很多。你可以看前面那边，大概可以看出来。哦。前面的话，这个2016的。这个对，在这边，哎，这个是价格啊，价格跌、啊，这个是那时候另外存货存量，这个是价格这边跌，年初的时候跌，对，然后到年中的时候，哎，这个大跌啊，因为那个存货存量一直增加，嗯，哎，然后这个高点的时候，那大跌，对对，它大跌啊，对，哦，这边大跌，然后相对的等到它减少之后，它才慢慢的有起色了，哎，对，就说这个。存货的存量，哎，增加的时候，你看它就大跌啊。这是2020年的存货，这个就是存量跟价格是成反比的。对对对，这段期间呢、啊，就是说基本面扮演重要角色。2004到2008就期货市场，哎，扮演重要角色。但是就目前的情况的话，再往下走，它为什么它往上走是有道理的，但是它现在下跌，不能说明。对啊、那为什么它这边往上的时候，它其实就是往下？对对对，往上就差不多的时候，其实变化不大。对对对，可是只要它往上，它就是往下。对对对，供需来可以解释，但是有时候不行。那所以，哎，你的影响的因素重要性呢、啊，可能会不一样。但是，哎，这个是就是做这个分析的时候要去注意的。哎，所以我们看看存货是这样的时候，我们就还要再观察一下这个所谓的期货。现在期货进多头是在往下走，对啊，所以价格现在撑不住。那为什么会往下走呢？一个主要的原因，虽然现在目前没有问题，但是未来可能供需会不一样，就是需求可能会降低啊。为什么需求会降低呢？因为整个世界的经济成长可能会下来，景气可能会反转，那有这样的考量啊。所以刚刚像 IEA 的预测。哎，认为说，哎，可能供过于求的情况，哎，会比较多啊。那当然是会有压力啊。有这样的预期，当然呢、啊，你看多的会减少啊，看空的会增加，所以呢，哎，它会减少啊。这个就是对未来的预期。虽然我们目前的情况还是这个基本上在往下走，表示是供不应求啊，但是未来的展望是担心这个会 reverse 啊，哎，会反转。所以老师，期货就是大家心里对未来的看法。当然，当然的，期货市场、嗯、啊，这里头呢，当然也牵涉到假定要这个为什么大家会看多啊？里头一个原因就热钱很多、嗯，那现在热钱要回缩，然后热钱呢、啊、的利率又蛮高的，慢慢的提高了，所以呢也会影响。再加上现在是7%的全球经济体都往下修那个 GDP 的，对对对对，所以他在看跌的原因在这里。但是你如果我这边没有秀哈，天然气的部分的话，大家基本上还是看多。I think the trend is in that direction. It's very worrying the high energy prices that we see in Europe.The high food prices all around the world. In fact, it's high energy prices everywhere, high food prices. And、the likelihood that might continue into the next year because of worries about availability of fertilizer and other inputs、for next year's planting season. So,、grosso modo, I think that the outlook is looking a bit gloomy. Because 欧洲那边的话，它这个俄国减少对它的供给，它到外头去抢 LNG 啊，或抢其他的气。那俄国的部分它出不去，没有管线，它出不去，所以必然的供需呢就不一样。所以天然气的价格、看起来、会
比起油价会更有支撑了，还往上的空间还有。And the paradox, of course, is that the oil price has come down significantly. Russia generally makes more money, much more money, by selling oil and oil products to Europe than it does gas. But gas has given it, or gave it, I should say, a level of political influence in Europe. So you could wonder, you know, how are the Russians going to cope in this situation?Where they've been able to sustain the war effort in large part because they've continued to receive revenues for, from oil sales and to a certain degree from gas. Gas, of course, being supplied at lower volumes but at sky high prices. But if they now cut themselves off completely, they then start to create, you know, some serious problems for Gazprom, which is not just, you know, cash flow problem, but what do you do with the gas? It's not as though they can suddenly divert it all to China. They simply don't have the infrastructure to do that. 所以那在油价的部分的话，老师认为今年的话大概会维持在什么样的价位吗？目前大概87块左右 WTI 呢，布伦特大概92、93块嘛。那，这种情况的话，我想，我刚刚讲供过于求的情况，假定发生的话，那油价是不是会崩跌啊？我认为不会了啊，因为 OPEC 基本上的话，它是可以 OPEC Plus 可以减产。因为我看 OPEC Plus 在九月初的时候已经做出十月开始减产10万桶，十万桶的油啊，那所以它必要的时候可以减产，因为油价高的话。对它是比较有利的。从这边我们也看到一个国际外交上的一个转变。过去来讲，沙特阿拉伯跟美国是比较关系比较密切的，军事上啊、政治上啊，就是很密的，就是关系蛮紧密。但是这几年的变化的情况，变成它跟俄国、跟中国大陆反而好一点啊。这个也可以解释啦，从经济的角度来看的话，因为 OPEC Plus 包括俄国是重要的 partner 啊，参与的，那他们的利害比较一致啊。那跟中国大陆，它大陆的话，它是重要的，是世界最大的石油的进口国，所以当然，这个关系呢会比较密切。那从政治的体制来讲。那他那边也不是非常民主的所以是不是这样的已经有质变了，所以拜登去那边好像不太理他，而且将来这个西方国家包括欧盟包括欧美大家都要减少排碳都要减少石油，那当然这个他们本来就很不舒服的，就是你根本不要我对不对，现在来求我要生产对不对，有这种情况，所以，这个呢，在国际关系方面也会影响能源的供需了。所以，大家对于 OPEC Plus 减产的部分是蛮讶异的。老师认为，其实一点都不讶异。对对对，他认为这个价格当然高一点，对他比较有利。我们在中天摄影棚全天候都是用水神，空间比较大，可以使用的是这组，是大概是8坪左右。那么如果说空间比较小，2到3坪左右，或在车上，可以看到这是一个比较迷你的水神雾化器，在车上用也是非常的方便，可以来到快点购来买送水神，一举两得。